奥迪 A4B9 仪表台拆卸，拆掉档位盖，拆掉手柄螺丝，拆掉饰板螺丝，向上拆出，拆掉饰板，拆掉档位饰板螺丝，拆掉档位饰板，拆掉点烟器座，拆掉马鞍饰板，拆掉后排出风口，拆掉档位螺丝，拆掉档位座，拆掉马鞍固定螺丝，向后提起拆掉马鞍，拆掉空调面板，拆掉开关，拆掉下饰板，拆掉出风口，拆掉导航饰板，拆掉出风口，拆掉导航，拆掉仪表，拆掉仪表台固定螺丝，然后仪表台就可以拆下来了。骨架这颗螺丝你们都是怎么拆的？